不同年代吃夜宵。2000年，刚蒸出来的大白馒头，蘸上纯正芝麻酱，芝麻酱的味道超级醇香，配上这刚蒸出来大白馒头，味道绝了！而且这芝麻酱无论是火锅还是炖肉，味道都超棒。满足！有几个小伙伴吃过这种美食的？10年，火鸡面，看着酱乎乎的面条也太馋人了吧！有那感觉了。它这个是煮面，比普通的包面要筋道好多，香辣的口感在你口中迸发出来，就一个字儿，妙啊！深夜一碗火鸡面搭配个煎蛋，也太美了吧！20年，哇，